吉安乡公所执行的南埔客家溯源计划海存琴声客庄二期工程，县议员吴建志表示，在中央、县、乡再次的协力之下，共同圆满地方各项建设的铺陈，海存客庄二期建设延伸化人海堤，也衔接了生态保护区的木瓜溪自行车道，不只是运行延展休闲运动的生态旅游网，更配套地方多元族群共融和生活艺文适性的发展情况。滨海客家廊道串联仁安伯公庙周边生活圈环境改善，以及回南湾滨海空地绿美化等休闲设施铺陈，成为乡亲与游客运动休憩的最佳路段，也从中体现出客家第二次移民历史文化的特色。针对化人海堤延续客家庄内建设计划，优化地方适性建设，以圆满社区整体客庄规划。我们的客属总会，然后有来这个八公哦，来介绍这个客家溯源啊。那因为我们这间伯公庙非常的特殊，就是说全省全台湾，可能目前在花莲县来讲的话，只有找到以往过去这个闽南文化所拜的这个土地公都是拜虎爷，那我们这边这个仁安土地公是拜这个龙神，所以跟其他的这个土地公庙比较不一样的地方，就是说他们是拜这个龙神的。那在这个一直溯源到以前民国前三年的时候，就已经有原本还没有建设最早期。找到过去所留下的历史资料，过去是一颗这个石头，后来才一个相当小的这个八公，然后经过这样子的一个整修整建，今次特别来做一个入伙安座，那希望哦能够把这个客家文化的溯源，然后把带动这个地方的观光，包含我们旁边的周边的设施的建设，这个在客属会已经有争取到。这个2000多万的经费，预计还有900万二期工程，准备会再来这个继续的这个施作，那这个发扬这个客家传统文化，欢迎各位能够莅临来这个仁安土地公庙来这边参拜。县议员吴建志表示，仁安庄海滨旁居住着一群祖先远渡重洋上岸之后聚居的客家社区，成为地方独有的群居特色。海村二期工程着重于多元共构周边环境，铺设长达494公尺的农路与480公尺的农水路，整间伯公庙城榕树广场及停车场铺设友善无障碍厕所，同时营造海滨自行车道以及客家廊道，连接化人海堤，打造回南湾滨海公园，并客家陶烧艺术雕塑，提升客庄文化一乡气氛，同时完善福德寺在地信仰生活圈的热火据点。记者钟杰报道。